喜欢秋天的理由是因为它让我觉得生活慢一点也没有关系，可以在这样的季节里发呆睡午觉，不用去考虑那些必须要去完成的事情，也没有那么多想得到的东西，安静的待着，去享受山间的风、田野的花和小动物们相处的时光，就觉得美好。我想初秋是真的很温柔，日间把夏天留下，日落后还带点凉凉的秋风，看着窗外流动的光，被风染红的叶，闻着淡淡的桂花香，心无比踏实。看着天竺鼠们无忧无虑地吃着竹叶，我竟共情了他们，觉着秋天太好，偎依毛毛、红薯板栗，立秋后的每一天，我都将满心欢喜。落叶知秋而微风袭来，所有美好都将不期而至。